S 换新强度能否威胁到冰魄的地位？这期我们就来聊聊这个话题。最近这两天呢，也是从网上看到了一些目前测试换新基础数值的数据表和那些国服选手们试驾换新的极限记录视频，没看过的可以去看一下老马发的哈。那么从这些极限的试跑视频中和爆出来的测试数据，其实也是可以预估一下 S 换新的大概强度。基础数据方面的话，看那个表上的对比，看上去好像跟冰魄的数据差距不大，但这种特性有很大差异的车，光是参考基础数值的意义其实并不是很大。最纯粹的方法还是得看试跑视频中的极限成绩和使用的跑法难度大不大，而换新的试跑成绩表现还是相当亮眼的哈，目前已经刷了好几张高难度地图的国服，甚至有些图呢还比冰魄快了一秒左右，还有好多是接近国服记录的成绩。那么对于这种氮气延长的 A 车来说，高难度的地图都能刷国服，那么简单的直线图更是不在话下了，是吧？而且呢，这还是跑法未成熟的阶段，如果上线后各路大神都来开发跑法，那么换新的潜能将会被进一步开发。加上从视频上看，这换新的极限跑法呢并不是很难，稍微有点技术基础的人都能照搬过来，比冰魄的极限跑法还是没那么考验技术。毕竟呢，冰魄有些流喷和 WCW 的时候呢，还是挺考验熟练度和跑图节奏的。而换新它每个氮气都能延长，我们只需要把延长的氮气利用好即可，相对来说跑法还是挺简单。当然只考虑上线不考虑下线那也是不行的，冰魄呢它是更容易上手也是真的哈，且实战容错率呢也是换新没得比的。综合来讲呢，冰魄大部分地图成绩估计是被换新压一头的，毕竟看到有些图直接就比冰魄快一秒，而冰魄主要优势还是容错优势了。如果说单论极限成绩来比的话，冰魄地位估计受到很大的威胁啊。当然咱说的是目前换新的强度啊，后续会不会改还不一定哈，毕竟呢目前属于极限选手试跑阶段。不过呢，像这种几乎免费的联赛车，我还是觉得全面超越冰魄才好。这样说话呢，不知冰魄玩家会不会有意见啊，但这样呢确实可以让大部分玩家拉近与 T 车玩家的装备差距，花少少的钱开接近 T 车的 A， 何乐而不为呢，是吧？